橘子呢，假如你只吃橘肉，那么它对我们感冒咳嗽呢帮助不是特别的大。可是呢，我们有一种方法来吃它，就可以让它起到一个治疗咳嗽的效果。当孩子咳嗽，你说的是用橘子皮泡水，这个方法相当的不错。但是如果说有一些小朋友哈，他就特别挑，他连这种橘子皮泡的水他都不愿意喝。我遇到很多，他觉得有药味儿嘛。那么我们小时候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让孩子可以通过吃橘子来治疗。我们如果是小孩的风寒咳嗽呢，我们就一定要把它处理一下，所以我们要有一个小方法，把它烧一下再来吃。这个方法呢，我们一般不用现在普通的常见的蜜橘，蜜橘是没有什么药用价值的，我们要用中国传统的以前那种老橘子，也就是红橘。红橘，特别是川红橘啊，像我们如果用到川红橘，这个药性是最好的，用它来烧给小孩子吃呢，它就可以调理风寒咳嗽。因为橘子很有意思，如果说是我们中医用到橘子呢，我们一定要是用到它的皮的，所以我们吃橘子也是连皮带肉一起来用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橘皮才是橘子最好的部分，而不是那个橘肉。特别是咱们说到红橘，我们去买这个红橘啊，你看，红橘呢有个特点就是它的皮是很疏松的，毛孔很大。然后它的里面是有籽的，所以假如我们你买那个橘子没有籽的，那属于蜜橘类，我们不用它，效果不好。而红橘类呢，带籽，皮又很疏松，这样的皮呢，它的药性最好。因为我们讲橘皮它是辛香理气，又能够化痰止咳，所以特别的好。但是怎么来用呢？这里头有特别的讲究。假如你光吃橘肉，它还不足以化痰止咳，我一定要配合这个橘皮来吃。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个小方法呢，就是针对哪一种咳嗽呢？就是小朋友，假如他在天气，比如说变化比较大、冷热交替的时候，他着一点小凉，然后他有一点点咳嗽，这个时候你马上给他用，就不要等到说咳嗽了好久了才开始。就是我们家长要特别细心哈，你如果看到孩子刚咳了一两声，这个时候你就觉得说，到底他感冒了还是没感冒呢？要吃药还是不吃药？不要吃药呢？在这种时候，你觉得吃药又不值当，但不吃药呢，心里又有点担心，那你就给他吃个火烧橘子，这样马上就把他的咳嗽止住了，就不会发展到感冒了。所以说您要推荐给我们的这个小方子呢，就是火烧红橘，是吧？对的。请陈老师给我们现场演示一次这个怎样烤川红橘。这个火烧红橘呢，我们其实在家里的厨房你就可以做啊，只要你有一个煤气灶或者是天然气灶能够有明火的，咱们就可以操作。而且呢，你只需要事先准备好这两样道具就可以了。一个呢就是一个橘子，这个呢一定要用红橘效果好。当然，红橘中最好的是川红橘，它的效果会更好的很多。好的，明白了。除了这个红橘之外呢，还有一样就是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就是菜籽油。菜籽油啊，它是一种消炎的油，这个也是南方人都最常用的炒菜油嘛。这个消炎解毒的效果很好，也是清肺热的。假如说您在家里哈，北方人没有菜籽油的话呢，您也可以用别的植物油代替。那么最好是，比方说大豆油啊，或者橄榄油都可以，不要用花生油，因为花生油相对来说它比较偏温性一点。那这个芝麻油啊，什么之类的可以吗？香油也是可以的。好的好的。我们需要怎么操作呢？我们呢，首先呢要把这个橘子我们戳一个眼儿，我们拿筷子来啊，给它戳一个眼儿。这橘子还挺生的，戳个眼儿哈。戳个眼儿呢，主要是为了能够把油倒进去，然后我们灌一点点油进去。稍微倒一点油，这样呢能够有助于这个橘皮的药性。倒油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呢？倒油呢，第一我刚才讲了，油是也有消炎的作用哈。第二呢，它有利于这个橘皮的药性的渗出。等一会儿烧的时候，你就能看出它的效果来了。好。我们现在把它拿到火旁边去。这样就可以烤啦？对呀。好，走吧咱。我们呢就把这个天然气的这个火呢，把它打开哈。打开以后呢，你就可以
把这个橘子这样给它夹着，放在这个火上就可以了。哦，放在火上，直接放火上就行了。，对，放在火上，直接这样烧。对，然后就这样烧就可以了。对，我们把火呢开大一点，这样子呢，它就可以很快，你会发现它里面就会燃烧。听到那个油在里边咕噜咕噜的，听到它的声音没？对，它会有噗噗的声音，听到了吗？现在开始了，然后它就会滋滋响了，这是油在烧。其实，在橘皮里面呢，也是有油的，它是芳香精油嘛，这个是有三分寒作用的。当这个油它烧起来以后，它会引发这个橘皮里的这个油也一起燃烧，这个药性呢就充分的渗透到橘肉里面去了。好，现在橘皮已经发黑了。对了。我们只需要你就放在上面，然后你就耐心的等1分钟左右。看到这个橘皮呢，大约有2/3都已经焦黑的时候哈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取下来了。假如说您用的是正宗的那种生的菜籽油呢，那你一定要确保你看到这个油已经咕嘟咕嘟咕嘟，它已经开了、熟了，那就可以了。现在能看到，看到了吗？它里面那个从戳开的那个孔里有这种咕嘟咕嘟的冒泡的这种感觉。对，这个是油还是橘子出来的水啊？这是油。哦。对，因为现在我们用的都是精炼油，那么精炼油你是生的也可以用，不是它已经是精炼油已经是熟油了，但是以前的人用的是生油，因此就一定要确保它是咕嘟咕嘟了，那就说明它熟了，这就可以用。好，你看现在是不是已经焦黑到2/3了？我们就可以关火了。这样可以关了。对。夹出来。你要一个筷子戳到那个眼儿里。这样。对，然后另一只夹住。对了。哎呀，筷子都弯了。好。好，放在盘子里。好。我们再放到操作台上去。有一种烤橘子的香气。那么我们呢，怎么来吃它呢？就是要把皮剥掉，所以你要稍微等它凉一下哈。凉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剥皮，轻轻地剥开，然后这个，你看你会发现哈，你剥的时候，下面那个皮啊，它都被油给渗透了，有没有这感觉？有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火烧红橘，其实它是利用红橘皮的药性来给孩子止咳，可是没有哪个小孩子愿意吃药。你如果让他吃橘皮，他一定觉得苦苦的，他不愿意。所以呢，我们家才想出这个办法哈。就是能把橘皮的药性渗透到对了，这样让橘皮的药性渗透到这个橘肉里面，这个时候再吃这个橘肉呢，它就具有散风寒的效果，就可以止咳了。它还冒着热气儿。对。好。然后你可以呢，等它稍微凉一点，你可以尝一个，它的味道很特别。这样直接就可以吃了，里边有好多的这个有油，对，这个油是可以吃的。直接尝一尝。对，你尝一尝。我第一次吃烤橘子，感觉怎么样？觉得挺好吃的，酸酸甜甜的，有一种橘子罐头的那种口味儿。对了，而且你发现这个橘子有籽，我怎么觉得有一点儿，是有核的，是吧？对，一定记住，我们要用有药用价值的红橘，就是里面一定是有带籽的。假如没有籽的话，那就叫蜜橘，蜜橘的效果就要逊色很多了。而且我觉得，刚才吃是酸酸甜甜的，现在感觉有点苦。对了，这个苦味其实是橘皮的苦味，所以我们其实也就是利用这个苦味来止咳。所以，但是你看小朋友，你让他吃，他一定觉得橘皮太苦。你这样做了以后呢，相对来说他比较好接受一些。关于这个烤橘子可以对咳嗽有好处，用普通的橘子行吗？普通的红橘也是可以的。我刚才讲了，就是橘子呢，它大致来说有红橘，还有蜜橘，还有干。那么如果是没有籽儿的橘子啊，一般我们把它叫蜜橘，这个效果不好。我们一定选那个带籽儿的普通橘子，就传统那种老橘子，它都是有效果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要效果最快，就是川红橘。